Parents Daily。學校在培養學生的自信心方面是扮演一個很重要的角色啦。我們學校的校園文化是鼓勵是正向的校園文化啦。我們老師每一位都相信每個小朋友在他的人生當中一定會有他的潛能的。我們學校的老師就盡可能是發掘小朋友的潛能啦，讓他發揮。在班主任課裡面，我們會推行一個活動，叫做想你一分鐘。想你一分鐘是一個什麼活動呢？就是老師會按住次序去表揚小朋友的，講就是一分鐘，其實都不是只是一分鐘那麼簡單。透過平日跟小朋友的相處，同學同學之間的相處，就藉著這些時間去跟小朋友在班房裡面表揚他。透過這個活動，小朋友久而久之就會覺得，咦，原來別人的眼中我是這麼有能力的，那他們的自信心也可以這樣被提升。有個活動就叫做給孩子的信，那是怎樣運作的呢？活動就是請爸爸媽媽就寫一封信給自己的小朋友，那小朋友就拆信來看。這個活動令到我們很深刻印象，就是當小朋友拆信的時候，有小朋友是會哭，原來爸爸媽媽是這樣看我，是覺得我這麼厲害，而是這麼疼我的。那我們當小朋友見到封信，他是會流淚感動的時候，我們都覺得這個活動是很有意義咯。透過爸爸媽媽或者老師或者同學之間的欣賞，小朋友的自信心自自然是會建立到咯。我哋學校咧對推動電子學習咧係覺得係相當之重要嘅，咁亦都咧喺學校裏面咧係成為咗關注事項啦。咁推行電子學習咧喺我哋學校咧，其實係每一個科組咧都係會去配合，而已經係已經變成一個恆常化噶啦。咁每一個科組嘅意思咧，即係話其實每一科咧，佢哋嘅老師喺設計課堂嘅時候，如果係覺得如果係電子一啲嘅電子學習嘅工具可以俾到小朋友學得更有效能嘅話，他們都會去使用。電子學習的課堂裡面很明顯就是提高了小朋友學習的興趣，他們在學習的過程當中會比較自主一點，可以發揮得更加多。我舉例，曾經我見過有中文課，中文課是一個高年班的中文課，中文堂通常一般的學生都會覺得很悶，那堂老師就很靈活地用到平板電腦，就加上一個電子學習平台。當時我記得是教說明文的，老師教了一些說明文的寫作技巧，然後就配合了一個他們很生活化的話題，令到小朋友去寫作。我看到整個課堂是很活潑，平時小朋友一揸起支筆一作文，他們就會覺得很頭痛的，但是當他拿起平板電腦的時候，他們就覺得一來他有興趣，二來他就真的會寫了很多很多東西出來，也是跟著老師的寫作技巧去一路寫一路寫。最重要就是他平時寫完在張紙上很可能就要老師收，收完之後要等一輪才改回到給小朋友，但如果用了電子學習平台之後，他們寫了在平板電腦裡面是即時可以分享到出來，老師就將他們的學習成果是即時是很快地投射在螢幕那裡，然後接著下來老師就安排一些分享的活動，每個小朋友都可以見到對方的作品，而也都可以同學也都可以出來是講回他一些重點，整個課堂就變得更加可以老師和學生的互動強了，而且學生和學生的互動都是強了的。